柔佛新山一个污水处理厂出现了疑似人类骨骸，目前这些骨骸的样本已经送到了新山医院破验。哥打丁仪景区主任尤索夫昨晚发文告指出，一名承包商前天到英达利水集团位于本纳洼镇斯里本瓦纳花园的污水处理厂时展开清理工作，意外发现疑似人类骨骸，警方接获投报后即刻派员到场调查。 调查人员发现，厂内有一台垃圾压缩机卡着一些布，再从垃圾压缩机的中间和底部找到了更多骨骸。除了寻获一块头颅骨、七块长骨、一对臀骨，还发现了一团头发。在验尸结果出炉之前，案件暂时列为猝死案处理。